好，三的呢是也只第三部分的句型教吼，我教本大家是什么什么真的很怎样怎样，真紧当用版吼，也只句型的成法地度非常用吼，非常的好用啦，这种接会用得到吼，就讲真根本真紧当看，根本真紧当热吼，就按你来强调，比如讲啊，早晨行场。虽然讲有看过气象报告，根本会30度，结果一放起來，妹愛，根本嘅天時真緊當熱，發現到熱，係冇愛出去咧。好，比如講啊，你啲寒天家下，作寒家下，好點點嘅降大10度，一放起來，幾麻皮碰碰起。天時暗寒，根本真緊當寒呢，冇想愛出門，大叫咩唔出門係冇？一種機器呢，唔但唱做嚟表達對天時嘅感受，咩做得本唔對講客話嘅時候，下哪有客家味下擺聽下來看一下呢隻機嘅。真緊。真的，天當真緊當暗，天當真緊當暗，來睇下南市演講。天當真緊該暗，天當真緊該暗，天空真的很暗。天空真的很暗，天空真緊當晴，天空真緊當晴。來睇下南市演講。天空真緊該鬧，天空真緊該鬧。彩虹真的很美。彩虹真的很美，天時真緊當熱，天時真緊當熱。來睇下南市演講。天時真緊該熱，天時真緊該熱。天氣真的很熱，天氣真的很熱。好，那個乜嘅真緊用版型那個機型大家學會嘅，下擺咧到底阿姐咧，然後阿姨嘅下班要讀到嘅，要見面咧，記得我用版型用一隻機型來去表達自己對天時嘅想法，會發生哪啲神奇嘅事情，就聽下來看下去了。